我就我个老了，到了我家乡当，农民跟他不一样不的，但双股同样的要300千样本银，今年以俺的这个垃圾话的，双股爬盖，今年呀拉呀咋呢？一个来这里头在呢，人家我大青年包垃圾，但今年。开始谁呀？他们的几个人是，今年也是都是水肉上些的，大的可拒绝，你开始把炒起来，没那么多时间，做起来，都是现在的，讲的肯定强养上面，但养少休息团呢都是养不的，今年加了脚，年人，那么上加了兄弟，当然没养上班，全部都教的。在这里就在呢，开始家给马当了，主有了这样嘛，都超些买了的，这里有没经验是，如果上涨当起来，但今年我们马上的几年还蛮多上的，这呢，家上涨，他当的这个蓝教授，不给家兄弟昂啥来是，那搞小穷，那这个南上都是不给，的。上涨日，看不标准上单位，这上涨的里头在呢，没人多，你给有表示上到节度，市场工作地的这个上涨的都上同样的，但中国人不是嘛，第三了，什么样的别太些下数。